真的吗？嗯，谢谢你的评价。哎，我们又可以一起在这山里。对啊，我们一起加油。我朋友来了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这次我提前了1分钟，算是随叫随到了吧。下次用这1分钟整理一下衣服。走。过2天就野外训练了，有没有东西需要帮你准备？不用，也不是什么大训练，我什么都有。小林，如果野外训练你会不开心，咱们一起出去旅行吧，或者不再参加登山社也可以。为什么不？没事，我是怕你觉得不开心。没什么开心不开心的，反正我也没怎么开心过，无所谓的。我有东西。这次的训练计划是你和夏迪一起制定的吧？哦，他的那个计划我已经看过了，主要分野外生存和定向越野，只有这2个部分，不复杂。那这样的训练计划肯定是需要分组的吧？你把我和夏迪分到一组吧。他们的关系不适合在一起训练，这样分配也是最专业的办法，就这么办吧。你怎么不吃啊？这次训练我们没打算分组，我尽力，到时候看情况吧。嗯。干嘛？没什么，就觉得你今天打扮的有点成熟。是吧？徐安妮说她爸妈公司的人都这么穿。他爸妈公司是干什么的？好像是培训的吧？哦，那怪不得呢。那边。夏总，您找我？对。啊。这个呢是林峰，成河大学在校生，也是新来的实习生。你带他熟悉一下那边的环境，包括什么地方是干什么的。好。这边是我们的会议室，这边呢就是办公的区域。让我看看，你等一会儿就坐那边吧。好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子丹，嗨，这位是倩倩，这位是佳姐，呀，还有这位菲菲。他们呢都是我们设计部的骨干，以后你的工作呢就是辅助他们的工作。大家好，我叫林峰，请大家多多关照。好，那你等会儿就先去行政部领一下办公的用具，之后呢你就回来找子丹吧。去吧。找我呀？不然呢？哎，叶子，他谁啊？没听说要招实习生啊，看样子像个学生，但是感觉怪怪的，不知道哪儿来的。你可别小看他，像这种空降实习生，还是叶子专门带过来介绍的，非富即贵。再说了，咱们今天又没什么紧急任务，你看夏总一大早就在办公室里坐着。对，
你看他们都是一起来公司的，你说夏总不会跟他？佳姐不愧是佳姐，分析的很到位嘛。反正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是很清楚，但是有一点我敢肯定的就是，他跟夏总的关系不一般。好了，我去送个资料。夏总，这是这几天大家做的调整和修改，目前看还是比较顺的。您之后走的那几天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喂，怎么样啊？我这个办公室养成计划有没有很成功？哦，挺好的。有人在？那不啰嗦了，就是提醒你，他的实习就是解一解你这一周没有训练见不到他的烦躁情绪，又不是真的要工作。中午到了，别忘想办法跟他一起吃饭，能让他感觉到异样。具体办法你随机应变啊。好，知道了。你还有什么要给我看的吗？暂时没有，所有的资料都在这儿了。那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快到饭点了，中午咱们一起吃饭吧，把大家都叫上，地方你们定。哦，好。子丹姐说让我来找你。啊，对，叶子跟我说了。有什么事儿吗？没有，就说最近比较忙，所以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也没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你休息吧。对啊，反正也没什么事儿，上上网，一天就过去了。要不要喝点水啊？哦，不用不用，我是来工作的。如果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你们告诉我，就比如说复印啊，或者是买咖啡都行。哎呀，你一个成河大学的高材生，还用你做这些呀？看看这个就可以了。复印吗？啊，不用不用，看看就可以了。看看啊。不是说中午吃饭吗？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叶子姐说她早就约人了，子丹姐说她肚子疼，去趟医院。然后佳姐的孩子的老师让她去学校一趟，然后倩倩还有菲菲姐减肥。那咱们一起吃？不行，我还有工作。再工作，也要吃饭呢。我起步本来就比别人晚，我得努力。哎，你干嘛？给我一半啊。送你的，限量版香水。又送我东西啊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我给我自己也买了。谢谢你，就你对我好。谢什么呀？你跟我还客气啊。对了，你最近忙不忙啊？公司的事情多吗？也没忙什么，只不过夏总给我们部门安排了一个实习生，我们部门都好久没来实习生了。那实习生是成河大学登山社的，叫什么林峰。林峰？对啊，夏总今天一整天都没什么事儿干，就一直待在公司，而且刚才还说要请我们全部门一起吃饭。对了，上次夏总让我买的 GoPro 和手机就是送给这个林峰的，还说是什么登山社的物资，我就觉得奇怪了。你说登山社哪会需要手机啊？我最近身边有个别的朋友，我觉得夏迪可能是有点不高兴吧。真有你的，夏